立于2015年，企业法人代表基迈德，注册资金8600万元，公司员工189人，工程师15人，其中技术人员76人，是国家质量检验检疫总局许可的 B 级锅炉生产企业，第1、第2级压力容器的制造企业。金泰锅炉专心致力于热能领域，坚持不懈地开发高效、安全、环保、节能的生产加热设备，把丰富经验和知识转化到设计和开发当中，拥有国内领先的供热技术。公司拥有门类齐全、工艺精良、技术先进的加工、焊接、碳商、检测等专用设备。公司开发了全系列的功能设备，包括燃气、燃油蒸汽锅炉、热水锅炉、热风炉、导热油锅炉、真空锅炉等，现有产品23个系列，238个规格型号，产品畅销全国省市自治区。公司成立了对外国际贸易服务公司，设立海外多个销售网点，并出口东南亚、非洲、中东及欧美等几十个国家和地区。金泰锅炉的质量管理体系率先通过国际权威系列认证，完善的检测手段使每一道工序都有严格的质量保证。公司金裕泰商标被评为河南省著名商标，产品被评为河南省名牌产品。公司先后获得了质量管理体系认证书、环境管理体系认证书、中国优质锅炉放心产品荣誉证书、河南省优秀民营企业、3A 级信用企业质量全面达标企业等荣誉称号。公司以产品质量是生命，科技创新求发展为质量方针，以诚信作为销售宗旨。公司注重以人为本的公司文化，拥有一支专业化的开发、设计、生产员工队伍，以及一支高素质、经验丰富的管理团队。高起点、高标准、高科技、高质量、低价位，是本公司迅速崛起的法宝。卓越的品质、诚信的服务，是本公司开辟广阔市场的利器。愿竭诚与广大用户、科研单位